爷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不对，我怎么在桑爷房间？千万别被他发现。魏凡，他发现了。解释一下，昨晚是怎么回事？可能是最近工作压力太大，我又开始梦游了。家里就剩你一个人了，你要不要来我家，咱一块儿过年？太远了，我懒得过去。要不是你提醒我，都忘了今天是除夕。这么多年我都是一个人过的，早习惯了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家里来亲戚了，没地方睡。你这面煮得不错。我还有不会的事情。我才发现家里一直漏水的水龙头被修好了，旁边总打不着的燃气灶也换了一个新的。我好像也没那么讨厌吃晚饭了。香言，新年快乐。你是哪里来的恶霸？占着别人的床。又梦游了？是什么变成场景？三爷，你是在等我吗？对不起，我说的话伤害了你。我不会再缠着你。我从来没有觉得你是在缠着我。和你在一起的每一个瞬间，我都觉得无比珍贵。师傅，送我到银河大学，谢谢。文少将，只要你愿意，毫无主动选择，我愿意把所有灵气再度交付于你的手上。每年霜降是在10月23到24日交接，我今年的生日在霜降后一天，不知不觉又老了一岁。生日礼物在茶几下面，记得去取。谢谢你的生日礼物，等你生日我会回礼的。哦，还有60天。突然很想恋爱，桑爷，如果我主动追他，不知道他会不会同意。大清早的，这是什么福利？最近在公共区域穿戴有点暴露。你还挺多意见。你尽量穿整齐一点，我怕我会犯罪。感觉过来。我
现在在北约出差，想起了很多以前的事。要是我主动追你的话，你能不能考虑一下我？我渴望有人至死都暴烈的爱我，明白爱和死一样强大，并且永远站在我这边。我会披星戴月的相依，我会奋不顾身的前进，远方烟火越来越唏嘘，凝视前方身后的距离。我会披星戴月的相依，魏少将，其实有些话我觉得特别着急，但一辈子总得说一次。这么多年我还是只喜欢你。我之前寄住在大伯家的时候，大伯母的弟弟一直在骚扰。也曾说了再见，天空很近，有一天晚上他还进了我的房间。还好大伯及时回家，没有发生什么大事。以为从此我当时觉得自己再也配不上你了，不会就想去一个更远一点的地方。把这句话收回去。知道我这么多年为什么一直不找对象吗？因为我只看得上最好的，你就是最好的。还有，我也只喜欢你，能把你当备胎。这么多年除了你之外，我没喜欢过别人。还在这里，还在这里。And last you and me， 反反复复寻寻觅觅，你是否从未忘记。 And last you and me， 兜兜转转走走停停，原来你还在这里，还在这里。